10月31日，电影《追捕》在京举行发布会，并发布主题曲《杜秋之歌》MV， 导演吴宇森、主演张涵予亮相现场。谈到同名经典，吴宇森表示，高仓健版《追捕》中国观众已经耳熟能详，所以在新版《追捕》上花了不少心思，不仅让故事更加有现代感，又不失对经典的致敬。60后的张涵予同样对老版《追捕》记忆深刻，并透露当年看《追捕》不下三四十遍，台词不仅倒背如流，甚至走上配音之路也是受其启发。杜秋，你看多蓝的天哪、走过去，你可以融化在这蓝天里。走吧，杜秋，你一直朝前走，不要朝两边看，去吧。现场，张涵予除了重现老版《追捕》中的经典台词外，还演唱了老版《追捕》脍炙人口的主题曲《杜秋之歌》。熟悉的旋律，动情的演绎，也将现场的气氛推向高潮。此外，张涵予还透露，这首歌曲将在新版《追捕》中完整出现两次，绝对能引发影迷陷入满满回忆杀。因为我那个看这部电影看了不下三四十遍，我都是坐在电影院里边记这个台词，从电影第一句一直到最后一句全部背下来。我当年背这部电影整个都能背下来，因为配音也很精彩，它是上海电影一制厂配音的。就是你如果在当时，在1978年、79年，就是70年代末期的时候，你如果说没有看过《追捕》，用今天的话说，你就叫什么？奥特曼，就是席卷。所以我相信我们这个电影在11月24号全国公映后，很多年轻人会看完之后买票。重新买票，请他们的爸爸妈妈来看，再来看，因为这两个字“追捕”和这首歌，是他们追忆青春的一个很好的一个影片。